自从老麦开始复刻蝙蝠侠 TS 系列呢，也算是咱们节目的常客了。咱们的频道呢，之前也系统的做过2款老的载具啊，无论你喜不喜欢老麦啊，这个都绝对是神物再版。那么时隔一段时间啊，老麦终于是把之前大几千块钱的蝙蝠飞机也给你再版了，750块钱啊，甚至是巅峰时期价格的1/10不到啊。那这次复刻的表现怎么样呢？点赞收藏，我们直接来看一下。包装盒方面啊，这次的包装盒实在是太过巨大了，我没有量啊，但我感觉可能快要接近1米。正面标明了产品的名称和图片啊，其他的侧面和背面呢，就是一些简单的图片和演示啊，没有什么需要说明的。打开包装盒，除了飞机以外呢，就只有这么一张卡片。正面是麦克法兰重新绘制的这么一个插画，没什么好说的。背面有一个对于飞机的简单介绍吧。那直接就来看飞机的本体。由于这个产品的尺寸太过巨大了，我只能在这个床单上进行拍摄了，就不要介意。刚开盒的时候会分为翅膀和主体3个部分。那这边是有一个按钮啊，你需要按住这个按钮的同时把翅膀往里推啊，就可以进行一个组装和锁定。那不像老麦那个直接靠塑料的韧性，这个它有一个机关啊，就会让整个飞机的结构更加的稳定。我勉强举着给大家看一下跟之前老麦发售的这个闪电侠版本的这个飞机。那值得注意的是，这次的飞机它是 DCD 的一个复刻啊，那之前这个完全是老麦自主设计的，长度是要比之前这架长非常的多，但是宽度呢稍微要窄一些。飞机本身的造型呢还是遵循了 TS 一贯的这种非常极简的这种块面化的风格。这次老麦没有添加那种没用的涂装啊，而是完全采用了原版的这样一个色调。翻到背面来呢，也可以看到有这么几块盖板啊。那这个盖板呢，其实是可以打开的，里边就有这个飞机的起落架。除了两侧的轮子呢，前端也有一个盖板可以推进去，那拉出来这个轮子。但是有一说一，这个轮子的支撑性呢，并不是很稳固啊，尤其是左右的2个轮子，实际上是会往回撇，就需要你在摆放的时候注意一下底下轮子的角度了。轮子本身是有滚动性的，不过整个飞机实在太大了，滚的过程中这个轮子也支不稳嘛，所以还是不推荐做一个滚动的。从上面来看呢，驾驶舱可以打开啊，那打开之后的驾驶舱呢，里边有做一个黑色的这种分色的细节，那你可以看到里边有这个对于座椅的刻画。这次内部驾驶舱的阉割就很少了，可以看到不论是分色还是各种按钮和细节都有做得很不错啊。通过装入3节5号电池，再打开底部的开关，就能看到驾驶室内部全部都亮了起来。那灯光其实在这个屏幕里看的是比较亮的，实际上肉眼去看呢，亮度是比较适中的，并且呢，整个驾驶室里是五彩缤纷的，颜色都没有像之前那样被偷掉啊，还是不错的。除了驾驶室的灯光呢，背后这个巨大的红橙色喷口也会亮起来，这个地方我觉得是最帅。将蝙蝠侠装进去是没有任何压力的，把这个驾驶舱打开呢，你可以看到蝙蝠侠正常是可以坐进去的，即使你不弯腰呢，把腿调整一下，也可以非常完美的这个坐进去。而且呢，对于人物的收纳是绝对不拥挤的，不像老麦的一些载具啊，人物在里边挤的感觉要把4肢都给挤断了。往后面看呢，也可以看到驾驶室的这些灯光和细节都能看得到。本架飞机除基础展示外，唯一额外的可玩性呢，就是这样一个可以从前面打开的盖板里伸出的夹子。这个夹子也有一定的可动性啊，就是它可以旋转，再加上它可以打开。你可以看到背面是螺丝固定的，所以非常稳固。那把夹子收起来推进去呢，再把这个盖板盖上，就可以进行一个收纳。这个夹子的造型并非空穴来风啊，是出自蝙蝠侠 TS 的泥面人的上集。这一集里呢，蝙蝠侠用这个飞机去追一个犯人的时候啊，用尖角刺穿了他的车啊，并且用这个夹子呢，把他抓在半空中用以审讯。总的来说啊，又是一次神物复刻的平稳落地啊。其实这个系列呢，不需要老麦把它做得多优秀啊，光是把当年的东西复刻出来，再配合上现在这个不错的价格，就足以让人非常的激动了。毕竟当年 TAS 的这些东西是无数人心中的白月光啊，那如今呢能拿到手，也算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展示和收藏了。不过本款飞机并不能像之前的闪电侠飞机一样有挂壁的功能啊，所以对于你家里的空间还是挺考验的。OK， 本次的分享就到这里，喜欢我的内容就请点赞、收藏、加关注，你的支持是我更新最大动力，也可以加入我们聊天群，一起聊玩具、理解热爱、分享快乐。我是鲨鱼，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